您是否正在找一个能放松身心、保持健康的地方？您好，很高兴与您相遇，欢迎来到无为老师气功教室。这里充满正气与静心的地方，空间整洁明亮，一进门就能感受到和谐的能量与气场，内心逐渐地感到平静。无为老师获得专业机构的认可，是我们对教学质量的肯定。教室内特别摆放了水晶，净化空间，提升整体能量场，让学员在练功时更能专注与平静。课程分为个人班或团体班，每堂课50分钟，都是由无为老师亲自教导，确保学员能掌握正确的练功方法。我们的课程适合初学者与有经验的学员，循序渐进，让每一个学员都能受益。感谢您观看我们的介绍影片，报名专线详情请见说明栏位，期待在教室与您相见。